欢迎收看河南卫视华语之门特别策划全民赛宝大会。大家好，我是文涛。我们的线上和线下海选仍在同步进行中，在这个过程中啊，我见到了五花八门的宝贝，听到了很多的收藏故事。那上一期呢，我也选到了一件素三彩酒壶加入了我的战队，今天我相信能够选到更好的。那此刻呢，我们的专家老师和藏友们已经在线上等待了，我们抓紧来打个招呼吧。老师们好，藏友们好。文涛你好。你好，主持人。文涛好。藏友好。大家好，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了，赶紧来连线今天的第一位藏友吧。您带来的是什么样的宝贝啊？你好，主持人。你好，我是四川内江人，玩收藏也有十年了。我这里有件香炉，请专家给我鉴定看真假。来自四川的朋友啊，您今天要鉴定的就是您手边的这个香炉吗？我这件香炉是在市道上淘完了的，我觉得它的镀工、包浆、品相都是一流的，而且它里面有这个火烧的痕迹，我觉得应该是个香炉真品，请专家帮我看一看究竟如何。您这个香炉啊，我越看越有意思，这旁边怎么还带了个把手呢？这样的香炉我还真没见过，那它到底老不老，真不真呢？让我们抓紧来连线铜器专家刘雄老师。刘老师好。文涛好。藏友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石宝人呢带来了一个所谓的铜香炉啊，那它是不是香炉呢？因为这个造型啊有点怪怪的，你看啊，它这个底呢是一个平底型的，然后呢那个带着把啊，把上面呢还有这种管球式的洞，然后这显然是可以装一个这个木柄来使用的。其实古代啊也有那种带柄的缠柄钻的这种香炉，流行在我们的南北朝，一直在唐五代时期，我们称之为形炉。但咱们这件呢显然不是那种形炉的样式，那它是什么呢？这是我们古代的熨斗。咱们这个熨斗，铜熨斗最早的我们所见的实物资料，其实在汉代就有了，在咱们这个河北临漳县文管所里面啊，藏有一只这样子的铜熨斗，也是缠柄钻的。一般来说我们所见着的啊，这个宋代以前的呢多数是这种平底型啊，这个像一个盆形啊，然后这个有一个很长的直柄，那到了宋以后呢，慢慢就变成咱们这件器物差不多的了。哎，它这个呢是一个短的一个把，然后呢是管球式的一个短柄。那到了明清以后呢，我们这个熨斗呢，它的装饰呢就更加的这个丰富起来啊，包括咱们这件，您看啊，下面装饰的有我们的这个云雷纹弟子，这是很典型的仿青铜的一种古纹饰啊，然后在上面呢有开关的图案，然后里面呢有装饰我们的这种攀螭纹啊，是变形的攀螭纹，这是比较流行在这个元明时期的一种做法。这是一件明代风格的熨斗，它整个的这个皮壳是比较润亮的皮壳，而且氧化层非常的深，是一件非常非常开门的明代真品。哇，太棒了！我就晓得这是个真吧，我不晓得这是个香炉，是个熨斗。好，我想问一下，这个熨斗值多少钱呢？咱们这一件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它整个这个铸造还是比较的这个规矩的啊，纹饰也很精细，整个这个品相也还算不错。目前这个市场价格呢，我给它估10000块钱左右，是一个比较合理的，目前市场上能实现的这么一个价格区间。谢谢大家，祝贺刘大哥啊，也特别感谢您，您这件藏品真的让我们长见识了，原来古代也有熨斗，而且制作的如此精美，再一次祝贺您。同时我们还要送上由仰韶彩陶坊提供的精美奖品一份。让我们抓紧来连线下一位藏友。你好，万福。哎呀，我们这视频连线是一不小心连到古代了吗？哇，好漂亮的姑娘啊。姑娘，有礼了。哇，文涛型的插手礼好标准啊。那是，毕竟咱是主持过唐宋鉴宝大会的啊，敢问姑娘芳名啊，您今天要鉴定的是什么宝物？我叫若玲，我是从学生时代就开始喜欢汉服了，那上学的时候啊，省下来的零花钱啊，生活费都用在这上面了，
后来自己工作了，赚钱了，然后就不只是买些衣服首饰，也会买一些古代的小玩意儿。那这样子穿汉服就会更有代入感。那我今天这一身造型呢，就是完全克制了我今天要鉴定的物件。那我身上所穿的是常见的宋代仕女图中的一个服饰，就是上衣下长制，上面是一个浅交领，然后这个是加了一个围长。哎，您看，您今天穿的是宋代的衣服，难道带来的是一件宋代的古董吗？我猜是首饰。文涛，你请看。哇，像是从画里走出来的一样，还原度99.999%啊！这是一幅古代的美人图，这是我当时在古玩城看到的，然后我觉得画中人跟我有点相似，而且正好我有这么一套衣服，我就花2000块把它买下来了。但是我后来发现这个画的质感不像是那种纸质的画，今天就想请老师们看看到底咋样。这是一组四幅画，这是其中一幅，这是第二幅，这是第三幅，这是第四幅。这是一组美人图，我看到有下棋的，有赏画的，还有弹琴的，放风筝的。哇，这一看就是宋代贵族女子的雅致生活啊。不过我看这个画好像带着框子，还带着玻璃，不知道会不会影响专家老师鉴定啊。我们抓紧来请赵老师。哎，赵老师好。文涛好，小姑娘好啊。赵老师好。不奇怪啊，这是一套玻璃画啊，很常见的。这个玻璃画呢，它起源于清朝乾隆年间，是意大利画家朗世宁带到中国的。直到叫清末到民国时期，这个玻璃架下啊平民化以后呢，这个玻璃画非常流行在中国。玻璃画它的颜料呢，是用油彩、粉彩、国画材料调制的，色彩呢比较鲜艳，而且画工很细腻，都是反手画的。玻璃画呢，当时呢流行的题材都是一些人物故事，一些仕女、花鸟。您这套玻璃画呢，整个画看上去呢比较老旧，而且框有岁月留下了那种自然老化痕迹，包括它的铜配件锈也比较重。小姑娘，这四幅画里面都是仕女啊，给你装扮很搭的啊，它表现的都是古代名著啊里面的仕女人物。这是一套民国时期的玻璃画，真品。哇，太好了，真的是古董，那可太好了。那赵老师，你看我这四幅画现在价值几何呀？现在的市场行情呢，玻璃画还是比较多见的，一般单幅呢都在2000左右啊，成套了应该在5000以上。太好了，不错不错，是吧？真的高兴了。虽然这画啊不是宋代的，但是上面的这个仕女呢是宋代风格的，而且我觉得这幅画跟您真的是有着奇妙的缘分啊！再一次恭喜您，恭喜！谢谢谢谢。再见。好，谢谢您，再见。在中国的传统文化里，人们喜欢把一些动物看作是吉祥的象征，比如龙、凤、麒麟等，一说出来啊都是满满的祥瑞。当然了，在现实生活中呢，也有一些动物，像大象、乌龟、喜鹊，也有它们各自所代表的美好寓意。那接下来这位藏友呢，说他带来的宝贝吉祥物可多了啊，就是不知道什么意思，咱们赶紧来连线吧。你好，文涛你好，我是来自北京的藏友，本人也喜欢收藏，经常看华语之门，也学习过一点点知识，碰到自己喜欢的东西偶尔也会买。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一只洪福七天的盘子。哎呀，白底蓝边，这一眼看上去就不错呀，而且我看到这上面的这个图案都是蝙蝠吗？我数了一下，这个盘子中间是5只蝙蝠，这一圈呢是12只蝙蝠，后边呢是8只蝙蝠。哇！我知道这个蝙蝠的寓意啊是福气嘛，所以当时看到第一眼的时候觉得寓意好，没加思索就连它买下了。哎，我看到了，这中间的蝙蝠都是一样的，但是这边上的好像都形态各异啊，这是有什么特殊的含义吗？说实话，这只小牌我非常喜欢，画的哪样都挺好，就是
我多少有点小疑惑，就是这个款儿多少有点不太方正，所以呢，我想让专家老师给我点评一下。抓紧有请我们的华语之门专家团成员范海洋老师。你好，范老师。文涛好，藏友好。通过刚才咱们这位藏友叙述呢，确实藏友呢对古玩收藏呢有一定的基础，而且说的也没有错误。这个红福呢，确实代表是福气。到河南喝桃香，本节目由仰韶彩陶坊特约播出。抗感30年，福森双黄连，感谢福森药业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碧水润华夏，明月藏古今，要旅游就去丹江大观园。感谢宝丰酒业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宝丰国色清香，不负心中真我。确实藏友呢对古玩收藏呢有一定的基础，而且说的也没有错误。这个红福呢确实代表是福气。那么我现在具体呢把咱们这件盘子给说一下。这个是一个光绪官窑这种矾红红福七天纹盘，盘子呢内侧画了五只蝙蝠，寓意呢五个美好的愿望：长寿、富贵、康宁、厚德和善终。那么盘子壁呢又画了12只形态各异的蝙蝠，代表呢就是12月红福。那么盘子外壁呢画了是8只形态各异的蝙蝠，寓意着八吉祥。而且底边底款呢是写着6字青花楷书款，大清光绪年制，比例雄健挺拔。而且呢这种结体呢是这种有点偏细长的，那么这种偏细长呢实际上是我们光绪中期的作品。我们知道光绪呢一共执政34年，它分早中晚期，那么光绪的写款也不是都是一样的。那么早期的写款呢它的结体方正，类似于我们同治的写款。那么中期呢它的写款呢结体呢就稍微细长了，我们可以理解成洒脱一点，所以这就是中期以后的作品。经我鉴定，这是一件清光绪官窑红福七天盘子真品。感谢感谢，太开心了，听范老师讲解又长了好多知识。范老师，我想问一下，这个盘子现在是什么价值的？那么这只红福七天的盘子呢，我刚才看了看品相也是完整的，那么现在市场参考价是8至10万元。感谢感谢感谢，看看能不能放开。当然没问题了，华玉一拆是我们华玉之门唯一的官方拍卖平台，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预览本周拍卖的藏品信息，直接参与竞拍。也希望这只有福气的盘子能给更多人带来好运，再一次祝贺您。再见再见。让我们来连线下一位藏友。你好啊大哥。你好主持人，我今天呢想鉴定一下这个青铜镜，看看它老不老，能值多少钱，我呢想把它卖了。啊，这看着挺好的一件宝贝，怎么您上来就说要卖啊？您这是遇到什么事儿了？这是我父亲多年以前收藏的一面青铜镜，他特别喜欢这面镜子，也算是他的怎么说呢，就是心爱之物吧。这最近呢我这一开店手头有点紧，本身呢老爷子说把这个镜子给我做传家宝用的，这不一开店手头有点紧，然后老爷子拿出这个镜子说把它卖了给我换点钱减轻一点压力。哦，原来是这样。其实无论我们年龄多大，到了哪个阶段，甚至已经在外面成家立业了，父母还是竭尽所能的关爱我们，可怜天下父母心啊，真的感恩父母。那接下来咱们就抓紧有请专家老师来帮您看看这面镜子吧。老师好。主持人好，哎，这个藏友您好啊，是这样，您带来了一面这个双鱼纹镜啊，这个镜子的这个背面呢，这个主题纹饰呢是两条鲤鱼啊，鲤鱼啊，其实在咱们中国传统文化里面有比较深的一些寓意啊，比如说我们有常说鲤鱼跳龙门啊，这个寓意着飞黄腾达。那我们知道啊，铜镜呢，它是历史的产物。所以呢它这个背后的这种主题纹饰啊，一般呢都会反映它背后的这个历史以及文化还有这个时代背景。那个您知道这个双鱼纹它是在哪个时代最流行吗？没错，是在我们的宋金时期啊。
这个尤其是活跃在我们白山黑水之间的这个金代的这个女真族啊，她特别喜欢这种双鱼纹啊。我们看一下咱们这位镜子啊，它是到底是不是金代的这个双鱼纹镜的这种真品呢啊。第一，我们先看它这个工艺啊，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两条鲤鱼还是非常的这个灵动的啊，这个然后呢，这个整个的这个铸工呢还是比较精整，尤其我们看这个钮部啊，这个钮的这个比较的圆薄，这个在这个孔的这个下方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孔洞还是比较大的啊。然后这个孔洞的下方呢，可以明确看到我们传统的泥心铸造造成的这样子的泥心的这个留下的这个铸造残痕特征在这里头啊。我们这样的圆薄的这个孔洞随行的比较大的这种孔洞啊，还有这个孔洞底下下方的这种铸态特征啊，是很典型的真品的这种铸痕特征啊，这第一条啊。第二一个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它这个整个的这个镜面还是比较平整的啊。这个我们知道古代的这个镜子是要当这个实用器来使用的，它真是要使用的，所以它这个镜面一定是磨得非常的这个平整啊。第三一个呢，我们看到它整个这个包浆啊，这个整个这层皮子呢是一种熟老的啊，这个侵入到胎骨里面去的一种熟旧皮子啊，这是在宋金时期的这种含锡链比较低一点啊的这样子的这种铜制铜材发出来的啊，这个传世包浆应该有的这种熟老钻胎啊，这个熟旧入骨的包浆钻胎啊。所以这枚镜子综合来看呢，是一件非常非常开门的道代真品。好，哎呀，老娘子真是给了我个宝贝啊。我想着喜欢玩意儿。Hello， 你好，藏友，已经连上了。您今天要看什么宝贝啊？我这件宝贝可奇怪，说的是中国的吧不像，说的是外国的吧也不像，想请专家来看一看，买的对不对？咦，你这到底是个啥宝贝啊？你说的我都有点着急了，赶紧让我看看到底长什么样吧。你看，不过这大肚翩翩，这明明是位男士呀。对呀，你看着奇怪不奇怪？从他这个长相来看，他这个大鼻子还有这个胡子大胡子像是个外国人，但是从他这个衣着打扮上来看，像咱那个古代的这个四大天王，还有他这个手上应该不知道还拖着一个什么东西。哎呀，你这么一说我也凌乱了，这到底是什么造型啊？俗话说物以稀为贵，我想让这个专家老师看看我这个宝贝到底贵不贵。您也别抱太大希望啊，因为还有一句话怎么说，叫造型奇特必有猫腻啊。哎，文涛，你可不能这样说，赶快连线专家老师吧。好，咱们抓紧来连线赵老师。你好，赵老师。文涛好，藏友好。啊，这尊造像了，啊，它叫胡人献宝，也叫八蛮献宝。你看，它是卷卷的头发，啊，鼻子呢很高，啊，长胡须，啊，深陷的眼窝。啊，像这种呢，它有西亚人的特点啊，在古代的封建社会呢，很多呢都要表现自己国家，就是繁荣昌盛、万邦来朝啊这种倾向。像这种造像呢，它的年代呢是明代嘉万时期，嘉靖、万历啊这个时期的。这尊造像呢，整体看呢，做工呢，非常精致。
而且呢它的包浆也很厚啊，很醇厚，再一个开脸神态很好啊，整体看来衣褶线条看上去非常流畅，从内堂看很干燥，铸造工艺也对。这尊铜造像八蛮仙宝胡人献宝，它是明代的真品。耶，太棒了，看来您的眼光真不错呀。那当然，我这是慧眼识宝。还想问一下赵老师，像这种藏品大概值多少钱？这尊胡人献宝铜造像呢，它的存世量呢稍微还是少一点的啊，品相也好，市场价呢它在10000到15000啊这个价位区间。不错不错，还不少了，回头我再研究研究这个胡人献宝。恭喜您，同时我们还要送上有仰韶彩陶坊提供的精美奖品一份，再次祝贺您。我们电视机前所有的藏友朋友，如果您手里也有这种稀罕玩意儿，欢迎大家关注华玉之门的公众号，点击线上鉴宝，随拍随鉴。接下来这位藏友说啊，他带来的宝贝很特别，还说要考考我，考我。我毕竟也跟着华玉学了这么久了，放马过来吧，抓紧来连线。你好，考官。文涛好。请问您带来的是什么宝贝啊？抓紧让我看看吧。文涛别急，今天我要考考你，让你猜猜这一什么器型啊？哇，好漂亮的一个盖碗啊，上盖下碗，用来喝茶不错。但是它打不开，它是一体的。我知道了，这是个花瓶。它没法摆在桌子上，它站不住。站不住？那这个器型是用来做什么的呀？哎，先问问您，这个您是怎么得来的？我也没搞懂它具体是干啥用的。这是我几年前在美国一个跳蚤市场看到的，觉得它是中国的老物件，最后跟摊主讨价还价，花了$100把它买下了。摊主说这是中国乾隆皇帝才能用的东西，但具体是干啥我也没搞清楚。哎呀，您这什么都没搞明白呢就买了，这属于冲动消费。文涛，你看看这山水画，看这釉色，妥妥的中国风啊。就是这个底座有点不搭，应该是外国人后配的，跟上面风格有点不搭。哦，对了，背面还配了一板。哎，等等等等，让我仔细看看。啊，我好像知道这个是什么了。这个孔啊，应该是挂在墙上的。这是个挂在墙上的花瓶，叫壁瓶。花瓶还能挂墙上？皇帝为什么要把花瓶挂墙上？那这个问题啊，咱们得请教专家老师了。到底是不是壁瓶，又是不是乾隆皇帝用的呢？让我们来连线范老师。你好，范老师。文涛好，藏友好。刚才我们藏友说的对，这个的确是一个壁瓶。那么壁瓶呢，实际上是挂在墙壁上，或者挂在书房里，或者挂在轿子上。那么实际上呢，还有挂在过去的架子床里面。明代高廉尊生八浅记载，床内后柱上，钉铜钩儿，用作挂瓶；四十插花，人作花瓣，清芬满床，卧之神爽意快。也就是说，最早出现于明代晚期、万历时期，壁瓶。那么当时也是挂在这个床里面的啊，就是插个花，大家呢感觉到非常的惬意。那么实际上呢，到了乾隆时期，是非常的盛行，就像我们乾隆的三希堂里边的墙壁也是挂了很多的这种官窑的壁瓶作为装饰物。所以我们这件呢是一个典型的乾隆时期的一个粉彩石纹釉壁瓶。那么石纹釉呢，只有在乾隆时期才出现的一种装饰纹饰，而且我们从它的粉彩里边的绘画风格，包括它的颜色，这是典型乾隆时期的。而且呢，这件呢是非常完美，还带了一个圆砖的木托。经我鉴定，这是一件清乾隆粉彩石纹釉壁瓶真品。哇，太棒了，太棒了！那请范老师给估下价。那么这件壁瓶呢，我一看了看，完整的，而且呢绘画得非常精细，所以像这么完整的带圆木托的，那么市场参考价60000元。哇，
我的这个掌声已经提前准备好了哈。您这100美元花的真的太值了，而且啊，我建议您可以参与我们的华运一拍啊，看看它现在在市场上究竟表现如何。好呀，好呀。好，那这件藏品呢，可以进入到拍卖程序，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就可以观看藏品预览，参与线上拍卖了。所有的藏品都是0元起拍，赶快行动吧！让我们来连线下一位持宝人。你好，你好，主持人。哎呀，太不容易了，我拍了半个多小时了，终于轮上我了。哎呀，不好意思让您久等了，这俗话说得好，好饭不怕晚。不过我们最近全民赛宝大会啊，真的是人气越来越高了。那您今天带来的是什么宝贝啊？就是这个，也不知道是不是一个宝。哦，一只香炉，看着形运还不错啊。这底下有款吗？有款，上面写的是大明宣德年制。鼎鼎大名的大明宣德炉啊，说实话，那我真的有点担心了，因为俗话说十炉九宣，这市面上的宣德炉靠谱的可真不多呀。所以啊，我心里也打鼓，这不来找你们鉴定一下吗？那等会儿让专家老师看看就都明白了。那我先问问您，这只炉子您是怎么得到的？这是2年前我离职的时候老板送的。哟，老板也喜欢收藏？对，他收了一屋子古董，后来公司效益不好要解散的时候，老板给创业的老员工每人送了一件，说公司没钱了，就全当是给大家的离职补偿。也是一位有情有义的老板啊。那您今天怎么会想着把这个宝贝带到华谊之门来鉴定呢？送的嘛，我也没当回事儿，一直在家摆着，这不最近情势好转了，前2天老板又联系我，他又东山再起了，想让我跟他一块再干，然后我就想起这个炉子了，所以也拿来给大家看一下，给专家鉴定一下，看看它的新老和价值。我怎么感觉您不是单纯的鉴定藏品，还要顺便鉴定一下钱老板的人品呢？其实我之前的老板人挺好的，不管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都是一份情谊。其实我已经准备回公司上班了。这件临别礼物它的分量究竟如何，到底对不对，让我们赶快有请铜器鉴定专家刘雄老师来解答心中的谜团吧。你好，刘老师。你好，这个文涛好。持宝人呢拿来了一个宣德炉啊，一说到宣德炉啊，大家都在犯嘀咕，说这个好像说宣德炉是不是就得是宣德年的那个炉子才叫宣德炉呢？不是啊，不是这个概念。但是宣德炉呢，也有这个新和老的区别啊。来，咱们看咱们这个炉子是吧？到河南喝桃香，本节目由仰韶采桃坊特约播出。抗感30年，福森双黄连，感谢福森药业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碧水润华夏，明月藏古今，要旅游就去丹江大观园。节目中出现的部分藏品已经进入到拍卖程序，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参与华谊之门官方拍卖，专家把关，轻松收藏。一说到宣德炉啊，大家都在犯嘀咕，说这个好像说宣德炉是不是就得是宣德年的那个炉子才叫宣德炉呢？不是啊，不是这个概念。但是宣德炉呢，也有这个新和老的区别啊。来，咱们看咱们这个炉子，首先它是不是一个好炉呢？啊，第一，我们看这个器型啊，器型整体是非常规矩的啊，这您看它这个足的这个足前也是非常的规整的，线条也很优美，从上到下这根曲线非常的优美啊。除了这个装饰以外呢，基本上没有什么别的纹饰啊。第三，我们看看它这个款制啊，这个大明宣德年字6字的楷书款啊，这个字体很疏朗，比较大气啊，笔道呢也很硬挺啊，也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款啊。所以这个炉子啊，咱们先不说新老，首先这是一个好炉子。器型呢是这种明晚到清初啊，就是我们常说的明末清初的一个炉型的一个样式啊。那这个炉子它老不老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整个它的磨损啊，底足这磨损非常非常的自然啊，这个使用痕迹也非常明显，包间非常的深厚，内坛呢这种使用的这种痕迹非常明显啊，这个是一个很开门的。太好了，
结合它的这个品相以及这个尺寸啊，目前的这个市场价格呢是人民币啊3万到5万之间，是一个合理的一个区间。这件炉子啊，它的这个特别的地方呢，在它的这个耳朵啊是两个狮子啊，这个我们把它叫狮耳炉啊。那文涛老师啊，那您知道狮耳炉它有什么寓意吗？好像当时是皇家专门赏赐给将军用的，有这个威严镇守的意思。我说的对吗，刘老师？没错啊，这个炉谱里面记载，它就是哎赏赐给这个我们这个征战的这个将军的。所以啊，这位持宝人啊，那个您的这个老板啊，把狮耳炉他赠送给您啊，其实啊，他特别有深意啊，他还是很看重您的这种才华的，所以啊，您接着跟他干啊，这个在他的手下成为一位征战的这个将军啊，这个打出一片天地出来。谢谢刘老师，祝贺祝贺啊！我们也要特别感谢您给我们带来了这么一件精彩的藏品，再一次感谢您，再见。华玉一拍是华玉之门唯一官方拍卖平台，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预览本周拍卖的藏品信息，直接参与竞拍。传家宝的故事我听过很多，就在咱们节目上，什么藏友翻新房子，结果在房梁上发现了一包袁大头，砌墙的时候呢，发现了藏在墙缝里的金簪子，哎呀，多了去了。今天这位持宝人，他的传家宝也是在一个意想不到的地方发现的，我们抓紧来连线。嗨，文涛老师你好。你好，赶快说说您家的传家宝是怎么发现的呀？哎呀，一说这宝贝真是还有一段故事呢。其实以前家里有个老宅子，老宅子就是突然间有几天连着几天下雨，下得挺大的，完了之后房子塌了，塌了重新翻建的时间，突然间在地下挖出来一罐，里边有元宝，还有银元，还有各种各样的铜钱。因为从小听我爷爷说，我太爷他就喜欢收藏这一块，我想是不是我太爷买的呀。哎，有很多东西我在书上也查着过，但是就是有一个我看着比较好奇，而且他的名字也比较好听，我就想问问还是什么样的情况。哎呀，这真是留给后代的大惊喜啊。哎，快点我们看看都有啥呀。哎呀，挺多啊，但是我就喜欢这一枚，我看这个字挺好，你看一下文涛，来，天佑通宝。哎呀，这个我好像真没听过，天佑。我知道开元通宝、永乐通宝、康熙通宝，这天佑是谁的年号啊？天佑这一块我还真不知道，我之前去过北京，让很多人看过，但有的人说这个值好几十万，所以说我感觉他们说的不是太靠谱，因为我经常看咱们华裔之门，让咱们华裔之门的老师给看一下。哎呀，您这警惕心可以，拍卖的话必须要选择正规的拍卖公司，避免上当受骗。那我们的华裔一拍呢，您可以了解一下，不过在参加之前还是得让专家看看这枚钱币到底怎么样呢。咱们抓紧来连线赵老师。你好赵老师。财友好啊，主持人好。天佑通宝前呢是元末啊张士诚起义军铸造的钱币，当时呢它有小瓶啊，有折二折三折五四种，你这枚呢背后呢有个三，它是折三钱。天佑通宝钱呢在当时呢它是农民起义军啊，它占领了地盘不是很大，所以呢它铸造也比较有数，存世量也比较少，它比较珍贵啊，所以呢在清晚期到民国时期都有仿的。你这枚整体包浆看上去非常厚，而且呢这个浆色入骨，说明了它有很长很长时间了，好几百几百年了才会形成这种包浆。再一个它的绿锈看上去非常自然，文字呢看上去井井有神，与古代的文字呢用了很足，所以呢这枚天佑通宝背三真品，无疑红开门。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这个现在价值大概能值多少钱呢？市场价在2万块左右。哇，这么高啊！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哇，一枚小小的钱币竟然这么值钱，大哥，下次您把一整罐都带过来好不好？好的，老师，到时候我给我的这些钱币一块拿过来，让你们看一下，好不好？好，等着您，一定要来。拜拜，老师，再见，拜拜。我们也要恭喜这位藏友可以获得由仰韶彩陶坊提供的精美奖品一份。绿色在古代象征福禄，寓意平安，一般朝珠以及如意皆为绿色。而绿色的雅称呢有很多，比如说有新绿、翠绿、暗绿、墨绿、豆绿、嫩绿、翠绿、水绿等等等。
那有一位姑娘说啊，她有一只莫兰迪绿的碗，这是一个什么样的颜色？我们抓紧来连线吧。你好 ，Hello， 文涛，你好。你好，先让我们看看你说的莫兰迪绿到底是什么样吧。好的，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碗。这个碗呢，是我在去国外旅游的时候，在一家古玩店里发现的。它的颜色非常的温润，当时我一进店就对这只碗一见倾心，特别喜欢。问了问价格也不高，所以就入手了。但是不知道这个碗的真假，所以想让老师帮忙鉴定一下。哦，原来是一只景泰蓝碗啊！你别说，这配色还真不错。我们抓紧有请赵老师来给您解释吧。你好，赵老师。文涛好，茶友好。啊，文涛说了对啊，是一件景泰蓝。景泰蓝呢，它是起始于元，盛行于明清，直至民国啊，到现在都有。您的这个景泰蓝碗呢，从图片上看啊，它的胎很厚。是手工胎，云纹的掐丝线做了比较密集，而且呢非常的工整。再一个，它填了釉，这个表面呢看上去非常温润啊，没有质量的一种感觉，填的是天然的珐琅釉彩。这个碗呢上面的纹饰啊是梅花，在当时都是非常流行的纹饰啊。经我鉴定，您的这只景泰蓝碗是民国时期的真品。一眼入心，您是一辨真伪，赵老师厉害厉害。您是一眼入真，也行，可以。谢谢赵老师。那我还有一个问题，这个底部刻了一个小小的钗呢，它究竟代表了瓷器呢，还是代表了中国制造呢？什么时候中国叫钗呢？哎，赵老师，不好意思打断一下，因为我有件事啊，必须得跟这位姑娘商量一下，可以吗？啊，可以的啊。我想邀请您参加我们华玉之门全民赛宝大会的现场录制，加入我的战队。而且啊，除了可以获得华玉之门的收藏证书，还可以参与华玉一拍出手藏品，更有机会进入到华玉之门的数字珍宝馆发行数字藏品。怎么样？有没有兴趣啊？能当面向专家老师请教这样的机会，我怎么能错过呢？啊，这是好事啊。关于千安娜的问题了，咱先留着啊，到现场。再做解答。哇，谢谢赵老师，今天我又组队成功了。来，隔空击个掌吧，一言为定，加油！加油加油！好，谢谢两位，我在华玉之门全民赛宝大会的现场等您，再见。那再见。啊，再见再见。赵老师再见。到河南喝桃香，本节目由仰韶采桃坊特约播出。节目中出现的部分藏品已经进入到拍卖程序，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参与华玉之门官方拍卖，专家把关，轻松收藏。全民赛宝大会的征集活动仍在继续，还在等什么？抓紧时间报名参加吧！我们在全民赛宝大会等您，下期再见。